职业网球赛事现在来到了欧洲战场，其中四大满贯之一的法国网球公开赛，过去台湾女子选手进入过女单会内赛的，包括有王思婷、李慧芝、谢淑薇、詹永然，还有江凯珍。我今年多了一位，就是梁恩硕，欢迎恩硕。恩硕你好，我是梁恩硕，很开心可以看到你。我们这是岳阳的视讯访问，你现在人在哪里？我现在人在意大利，在意大利中部的海边，在这里训练。哦，在意大利训练，因为其实恩硕才刚刚结束了很重要的比赛，就是法国网球公开赛，对不对？对，第一次能够打进大满贯的会内赛，其实之前也打了好多次的会外赛，然后最多就赢一场而已。其实能够直接打进会内，其实也蛮意外的。其实今天最重要一个重点是，我们要请恩硕跟我们分享他打进这个大满贯会内赛的喜悦跟一些过程。我提到恩硕，我觉得大家可以好好认识他。你是不是从6岁就开始打球？对，我从6岁开始打。哇，是什么契机之下开始打球？就因为在打网球开始打网球之前，我是在弹钢琴，妈妈想要让我运动，所以就选了一个不会伤害到手指头的运动，就选了网球。原来是这样子，是不会伤害手指头的运动开始，而且妈妈应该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吧？她启蒙了带你去打网球之后，接下来的一路征战。她在我开始打球之后，几乎就一直陪着我到处训练比赛。这一路上，妈妈大概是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多处鼓励，就这样子，然后帮我处理一些生活上的事情。哦，就帮你打点住宿啦、饮食啦，你只要好好比赛就好了。对，所以这一次打进到会内赛，妈妈应该也很开心吧？很开心，大家都很开心，因为大家其实都没有想到，因为霸王前我几乎没有赢过球，所以来这边的时候其实就顺其自然了。因为其实，恩硕在妈妈启发之后一路这样打网球，他让大家看到梁恩硕这三个字，其实我觉得要回溯到2018年，那个时候是澳网的青少年比赛女单的冠军，对不对？算是那时候开始比较认识，大家都认识我。你也是从那个时间点开始觉得说，哎，我可能可以开始要转职业，好好来拼战职业网球吗？对，因为在那之前，美国的大学也都一直有来问我要不要去打 NCAA 的比赛，然后一起念书。所以呢，在澳网之前都一直有在犹豫，我在考虑就是美国大学的事，一直到澳网就是拿了冠军之后，才觉得好像可以去试一下自己。那因为其实除了这个澳网的青少年组女单冠军之外，她还拿了女双，然后接下来她还在雅加达亚运拿了这个铜牌，女单铜牌。那年对你来讲，是什么样的原因，或是你觉得是做对什么事情，突然在那一年成绩就开始慢慢展现出来了？之前练习准备的东西吧，就是在那时候变得更成熟。更知道要怎么发挥出来。那个时候你有没有一些开始有一些规划或是想法了？觉得开始我要设定阶段性目标，甚至说进入职业。澳网之后就决定打职业，然后阶段性目标就是先从打到大满贯会外赛开始。2019年排到150的时候，其实那时候没有想到会爬那么快，所以那时候都还没有，就是这种方面都还没有准备好，所以就可能之后的状态就不是那么好。然后现在因为霸王前排名已经掉到快300，然后美网已经就是几乎是达不到的，然后还有这次霸王有再拿一点积分，大概在打美网的边缘。哦，这很棒哎！这次这样的法网应该也让你这个蛮有信心。不过他刚刚一开始就有讲说，这次其实法网打进这个会内赛，这是你生涯第一个大满贯进入到会内赛的，那是跟你原本的预期都不一样，是不是？对，因为从来没有想过第一个会是红土，因为红土在三个场地里面来讲，算是我最不习惯的吧。哦，最不习惯。我们之前有看过报道说你最不喜欢红土吗？就是跟其他两个比起来没有那么喜欢。为什么？为什么？可能因为我的打法吧，就是在红土上
比较不适应在红土上的那种打法，嗯，就是快，但是红土的来回会比较多，所以这也是我现在一直在学习的。可是这是一个很不错的开始，是在你最不习惯、比较不喜欢的红土战场闯进到会内赛，那接下来可以继续好好努力在其他的这个场地，可能你比较喜欢的草地或是硬地方面努力。好，那我们说到其实因为你在19年的时候可能是状况有稍微比较没有办法打起来，那2020年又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你今年算是一个抱着什么，原本是抱着什么样的心情来参加这项赛事的？我去年年底本来就有在考虑要过来，那时候本来机票都订好，但是因为那时候手腕受伤刚复原没有多久，然后疫情的关系也有点担心，所以后来就没有决定没有要过来。然后今年来就是拿出自己最好的表现，然后努力拼会美这样。哦，然后直到这个会外赛连过三关之后，开始变很兴奋吗？会不会？对，就打完之后就蛮激动的。就是很开心的，然后旁边队友啊、教练他们也有来看，然后觉得好像其实，在红土上也可以表现得很好。那在确定拿到会内赛的资格之后，接着你就要进入到第一轮的比赛嘛？那个在等待要开始比赛之前，你是如何调整你的心情，或是那个时候的想法是什么？在第一轮正式比赛开始之前，就刚抽完签之后，其实没有特别多的想法。但是就一直到比赛前一天，赛程出来之后，确定要在比较大的球场打之后，就开始稍微蛮紧张的。那时候就确定了你的对手是地主好手 Ferro 嘛，然后你们又要在这个法网，等于是第二大的球场进行这场比赛。那时候你有没有想说，哎，好好研究一下他，还是其实原本就认识这位选手？原本不太熟悉，但是都有稍微。就是比赛前都会稍微看一下影片，去研究一下他的打法，就是不是蛮紧张的。对，那一天整个第一盘都很紧张，就是状态不是很 OK。然后到第二盘之后，可能就放开了吧。嗯，对，状态就回来蛮多的。因为我们看到第二盘你的表现，你在一发得分率迅速的整个就提升。对，然后失误也减少了。那个时候最大的关键是什么？应该是说心情上吧，就是因为第一盘先输了，第二盘就放开来打，然后对手的失误也开始变多，所以就抓住这个机会。嗯，那因为是在法国打，是等于是 Ferro 的主场，你在有没有会受到一些影响？会吗？当然，他们帮他加油都蛮大声，但是其实我有时候打还是。好像没有到太少，但是我觉得是还好。嗯，对，你表现好的话，其实球迷都还是会帮你鼓励的。对，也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比赛的这个经历。这次我们也在恩硕他的 IG 上面看到他的发文，写了很长一篇的这个心得，非常的可爱。恩硕，你跟我们聊一下好了，你在里面写了什么？就是法网前到法网结束的一些心理的感受吧。意外不小心进了法网会内，然后对想一下，就是可能是人车哪里有问题，怎么会是红土第一个打进去？你的描述很有趣，你说不知道是哪里有问题，为什么是红土？我到现在还是想不明白。他很可爱哦。那我帮大家念一小段哈，他说。在会外赛结束那天晚上，回到饭店之后，一个人在房间思考了很久，到半夜，大概怎么想也想不到，第一次进会内赛是法网，然后是在红土上，所以开玩笑的想，我的人生是不是哪里出了问题？很可爱，这不是出了问题，这是很棒。你要倒吃甘蔗，先从你这个比较没那么擅长的红土开始打进去，后面就更顺，越来越顺。希望可以，对，很棒。我觉得大家可以去 follow 一下这个恩硕的 IG， 你的 IG 是公开的嘛，对不对？对，对，大家可以进去看一下他写的这个心得，然后甚至帮他加油打气一下。那这次你算是第一次在四大赛当中打进到会内赛，整体来说，你帮自己打几分？85分吧。
哦，很不错。然后我们也很想看看这次法网有没有什么特别的纪念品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今年法网他送了每一个打进会内的选手一个手链。哇，就是会内赛的人才有的东西。对，会外就是这个。哦，然后反过来就是，法网的 logo。哇，恭喜你！不过我们也提到，其实因为这两年，因为你开始转职业之后，然后我就遇到一个蛮大的挑战，就是疫情的问题。对，这你自己有没有些什么调整，或是因为你需要常常的到处移动？因为一回家就要隔离两周，然后加一周自主管理，所以会等于就是把整个时间都切掉，所以就只能一直在外面找比赛打，然后找地方训练。所以变成是说，你现在训练必须要在世界各地找地方训练，是这样意思吗？对，就是刚好现在教练是意大利人，然后他在这边也找得到，就是有场地可以训练，所以就目前都在意大利训练。那在防疫的部分，你自己有没有做些什么事？到处都戴口罩，然后一直消毒啊，一直喷。然后，但是 WTA 以上的比赛，其实他也不会让你到处跑，就只能在饭店跟球场来回。但就是大网，他一天就让你出门散步一个小时，就比较好一点。哦，可以一天散步一个小时。对，就是只能在路上走，就是真的在路上走，哪里就是什么商店啊、餐厅，他都不让你去。哦，所以就选手基本上他还是集中让你们不要乱跑。对。对，就健康真的很重要。那你个就是，你在饭店的时候啊，你都会做些什么样的娱乐吗？不然真的一直关在房间里面，听音乐，然后看电视剧，不然就是玩 Switch， 或者玩游戏机。所以你到欧洲真正会带着 Switch 出去？对啊，今年开始就带着，因为怕隔离太无聊。哦。就现在越来越有经验，知道这个打职业比赛必须有些时间要排遣。那等于是因为也是受到疫情影响的关系，那可能整个步调啊都要有所改变。但你们觉得也因为这样子学会了什么？这样到处征战，学会就是怎么在比赛跟比赛中间调适自己的心情。这就是我们在十七岁的时候曾经访问过梁恩硕，跟现在二十岁的梁恩硕很不一样的差别哦。他更懂得判读比赛，然后更懂得如何调适心情。那这次法网之后，其实我们也很开心看到你这样打进到会内赛。那接下来呢，你的赛程安排？虽然现在在意大利训练，我可能下礼拜就会去英国，就是温网会外前会有一个热身赛，就是从那边开始。然后一直到温网结束，对，总算结束了那个红土，你要进入到草地。草地是你喜欢的吗？草地是喜欢的。草地是喜欢的，那我们也预祝你，希望这个草地赛事一样也会有这个佳绩传来。虽然我们都被关在台湾，关在房子里面，那希望可以看到你在草地上奔驰。加油！谢谢，谢谢，谢谢。